给小美戴上脚镣，然后把手也铐了起来，接着脱掉外套跳进水箱里。她必须在一分钟内打开手铐脚镣，否则时间已过，上方满满的一箱食人鱼就会从天而降。开始一切都很顺利，仅仅几个呼吸就打开了一只手铐，可打开另一只时发现铁链卡在下面的缝隙里，怎么都弄不出来。她彻底傻了眼，不停地拍打着水箱，然后向远处指了指。同伴见状急忙跑了过去，拿起桌上的斧子狠狠朝水箱砸去，不料水箱是中国制造，无论怎么用力就是打不破。小美彻底慌了神，用出吃奶的力气终于将铁链拔了出来，可刚探出头，不料时间到了，上方的食人鱼倾泻而下，把它狠狠砸了回去，瞬间水箱里充满了食人鱼，现场乱作一团，眨眼间水就变成了红色，吓得人们哇哇直叫。可下一秒，小美竟然神奇